歌会又来了，又是好听到耳朵会怀孕的一晚。周深再次参加夏日毕业歌会，他在毕业歌会带来《如愿》和《光亮》这两首歌。周深《如愿》和《光亮》这两首歌的舞台美得就像是风景画一样。什么是完美翻唱？周深已经给出了答案。所有路都想与你相逢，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，愿你所愿的笑颜，你的手我攀伸在前，请带我去明天。如果说你多弹幕太美了，这就是正能量榜样的力量，这就是优质明星的舞台魅力。戴着两只耳机听周深的歌，感觉周深一开口世界都亮了。欣赏周深的每一次舞台其实都是一种享受。周深的声音穿透力真绝了，那段戏腔真的好绝，空灵纯粹的嗓音里面饱含着对毕业生的祝福与希望。森林湖畔的小提琴声音配上周深独特的空灵嗓音，闭上眼睛会感觉飘在云里那样飘逸，就像是夏日的一场绮丽的梦，让人不由自主地沉醉其中。光亮你自己的声音自带空灵，清澈中透着一股向上之力，给人以希望和力量。这是歌曲的魅力，也是声音的魅力，也是在毕业之际年轻的朋友们的青春之力。周深的这两首歌都选得好好的，都是对毕业生最美好的祝福了。周深祝所有的毕业生都如愿，随着周深的歌声，祝所有毕业生都能够如愿。周深的光亮舞台，祝毕业生前途光亮，对未来充满希望，才能做最光亮的自己。周深的歌声就是这么让人动容，让人充满坚定，充满希望。带着这样的祝福，相信毕业生们未来一定会前程似锦的。即使有的观众已经是毕业很久了，但是听了周深的歌曲还是很感动。今天看到这句话，你逆光而来，配得上世间所有美好，光终究会洒在你身上，你也会灿烂一场。听到这首歌也是真的如了愿，如了他的愿，把他拥有的光洒向我们，如了我们的愿，雨中逢花心在桃源。每一次的舞台活动，周深总是带给我们最美的歌声，每每听到都给予力量和鼓舞，歌声优美，意义重大。一位灵魂歌者的心声，光亮自己，温暖你我。只想说，希望周深越来越好，有更多的作品和更多的舞台。很多时候喜欢一首歌并不需要理由，只是在听着的时候，你会被某一句歌词深深地击中内心。你有没有被一首歌感动过呢？也许我心中
月。